实际上很多病人一开始都没有症状，尤其是甚至到了要洗肾的那一天，他的并发症出来了，才会有种种的症状，像贫血，或是会气喘，或甚至会昏倒，意识不清，有时候都是到了最末阶段才会有，但是也有的人是会初期会开始有一些水肿的现象。那因为肾脏病本身它是非常的，就是我们讲它是静悄悄的，它的病灶常常都不会立刻显现在临床上，所以我们常常会要求我们的这些朋友们尽量是定期的去做小便的筛检，还有量血压。一方面也就是要看看说这些病灶它可能在慢慢进行当中，但是实际上身体是没有感觉，而且临床上也看不出什么症状，所以有的人一辈子都没有看过医生啊，但是很不幸的在50、60岁的时候他就洗肾，是因为说肾脏病慢慢的在他身体里面发展，但是他自己并不知道，所以定期的检查实际上是一个非常有必要做的事情。所以我们呼吁所有的朋友们，如果你真的关心你的肾脏，你要定期的去做验血、验尿，然后定期的量血压，这些都是必要的。医生告知病患说要开始洗肾的时候，那病症都会有一些恐慌跟不知所措，那怎么去克服它？好，如果说真的到了那个阶段的时候，因为我们的肾脏就是表示已经坏到功能只剩下5%，那时候必须接受透析治疗。透析治疗本身有3种，就是有2种，一种是腹膜透析，一种是血液透析。可以经由血管来洗，也可以经过腹膜来洗。当然还有一个选择是换肾，但是呢还要去登记，要排队嘛。那如果说要立即接受透析的方式，就是2种，腹膜透析跟血液透析。那再来，一开始知道这个讯息的时候，很多人一定是会非常的恐惧、困扰，而且甚至是采取一种拒绝接受的这种态度啊。那我们要知道说，肾脏在我们的体内是等于是一个环保局里面的污水处理厂。我们来看看，就是说污水处理厂做什么事情，我们的肾脏就做什么事，就是把身体血液里面所有脏的、不要的东西，在肾脏里面经过过滤、浓缩，然后才排掉。同时，肾脏还有一个功能，就是把这个，就是说已经准备要排掉的这些小便呢，它还从里面再重新再回收一些有用的东西回到体内。所以等于说，小便排出去的东西，通常都是对身体有害、有毒，而且就是说不必要的东西，所以而且会经过浓缩以后，变成大约是1公升的小便排出，所以小便会臭的原因在这里。那但是假如说拒绝洗，那当然要面临的另外一个问题就是会死亡，或甚至说会有一些比较严重的病症会出来，像气喘，肺水肿引起的气喘，或是说因为尿毒过高引起的脑病变，这些都是问题。所以可以不洗吗？当然有人选择不洗，最后就是死亡啊。但是你要面对身体这样性命交关的时候，第一件就是要这些肾友，我们希望说要勇敢的去面对，因为在面对以后，整个生命就会有一个新的改变。因为透析就是用机器，人工肾脏来取代已经失去功能的肾脏，并不是说可以等到什么时候再洗，不行，因为已经到了那个性命交关的时候，就是先把这条命救下来，然后我们再来怎么样调整自己的生活。我觉得那是比较重要。那当然，刚开始的时候会恐惧，那是必然，因为从来没有想过说会轮到要洗肾的这个地步。但是我觉得说，我们面对困难或是性命交关的时候，我觉得我们是希望说大家要勇敢，要勇敢的去面对，然后把这个问题解决了，慢慢的，等于说生活方式会有一些改变，但是生命跟身体会
逐渐的恢复健康，我觉得那才是一个新的希望。当然，将来可以有机会换肾，那当然是更好。但是至少在眼前碰到需要洗肾的阶段的时候，我觉得要勇敢的去面对，把身体的脏血洗掉以后，身体自然就会先恢复健康，这点是最重要的。洗肾的过程中，它会疼痛吗？实际上，洗肾的过程，它的原理就是把身体的血引出来，就经过一个机器，还有一个我们叫做一个管路，我们叫做人工肾脏。那它是利用过滤扩散的原理，把身体的毒素在这个管子里面，等于说交换以后洗干净，然后再输给到人体去。所以它等于就是一个血液跟这个药水交换的过程。正常来讲应该是不会痛，因为只有打针的时候会痛，其他的时间如果有什么不舒服，那个都是因为可能是水分没控制好，或是饮食没控制好产生的一些并发症。我想就可以减少他在洗当中的这些问题。那当然就是说很多，也许坊间很多的谣传都认为说洗肾很痛苦，实际上那个都是因为说有的病人他治疗时间不正常所造成的一个并发症。